好，那虽说马伊琍当初呢用一句且行且珍惜非常大度的原谅了文章，但是这对小夫妻俩呢却至今再也没有一起出现过啊。最近呢文章要见女儿，不是在家里见的，而是在酒店。我们来看一下。自从文章和姚笛的婚外恋被曝光之后，文章和马伊琍就很少一同出现，不管是在上海还是在北京。文章更是长时间的住在酒店里，最近回到上海的文章依旧选择下榻酒店。就算是相见女儿了，也是由亲戚将小女儿抱到酒店相聚，而妻子马伊琍的身影始终没有出现。与小女儿短暂相聚了一个多小时后，文章就离开酒店前往机场。虽然当天她穿着的是一身蓝色运动服，已经相当低调，但是在抵达机场后，文章还是立刻戴上了口罩和帽子，生怕被人认出。而在登机前，她也是左顾右盼，观察周围是否有镜头在拍摄，整个过程都十分谨慎。而与文章的小心翼翼形成鲜明对比的是，最近回到上海的马伊琍既没有戴口罩也没有戴帽子，还带了好几大箱的行李，一副在搬家的样子。一个回上海，一个离开上海，看来这夫妻俩现在的状态就是向左走向右走啊。娱乐新天地，说好的且行且珍惜呢？综合报道。